本节目由3亿年轻人都在玩的 Soul APP 独家冠名播出，不开心就上 Soul， 上 Soul 秒开心。本节目由少年护眼官沙普艾斯联合赞助播出，守护水润明眸，共赏无尽夏日。一到这种日子，就跟考试跟个风云地变一样。有点紧张。我吓坏了，我拿到第1名了！开不开心？开心！出发吧！可是我们重来一遍，爆掉了，我现在什么都记不起来。咱别不是我的！干什么？我疯了！不知道在演的是什么。一到这种日子，就跟考试跟个风云地变一样。你在怎么？昨晚试了一下，以后看吧。今年要期中考试， Let's go fight！ 依旧什么？依旧期中考试 ，Go go go go！ 有点紧张。今天老师会是谁呢？让我看看。哦，高手！又跟大家见面了啊！我是咱们今天的表演课的老师，演员李帅。那下面呢，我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小兰花娱乐光芒影业的创始人高明谦高先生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这位呢是我们虎鲸文娱综艺总制片人张红颜张女士。那我听说啊，最近我们的少年压力都蛮大的，非常。为什么呢？大家可以说一说吗？即刻出发，每天都是意想不到的下一站。永远不知道第2天是干嘛。每天都有排名。哦，因为排名会有压力。对。哦，情绪会怎么样呢？大家不稳定，对，波动比较大。一般都是早上开心，然后晚上下课之后，然后哇，对，然后一天就这么结束了。那第2天呢？重燃斗志，重燃斗志，重燃斗志。每天都是新的一天。有的时候到了晚上，我们只是一个情绪的抒发，是的，但是最终是要靠什么去改变呢？自身的努力啊，能力啊。咱们是不是要靠行动去改变局面，改变自身呢？对啊，所以加强自身是不是非常重要？对，确实，对的。有一段时间没见面了，上一次我还记得我公布过你们的一个表演课的一个成绩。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呢，大家都有不同维度的成长，不管是心理素质，还是表演技巧，还是信念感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第1项考核，我们就围绕我们的想象力和信念感来考核，就是我们的自备的无实物表演。啊，那无实物表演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信念感，让别人看到你在干嘛，看懂你在干嘛。我记得上一次表演课，在信念感方面大家都有一点点有理。那我们今天的无实物表演会带来什么样的效果，以及大家会有什么样的突破呢？那我觉得就交给你们的舞台吧。好，给你们2分钟准备一下啊，酝酿一下情绪。自己在脑子里先铺排一下啊。OK， 谁先开始？第一个有点压力啊，老师。我来吧，老师，我来吧。我来吧，老师，我来吧。儿子跃跃欲试啊，很有勇气啊，非常好。OK， 老师就这样吧，不行了，不行，我可能没有演好。前面挺好啊，
为啥停了？不行，老师，哎呦，不行，老师不行，就是我觉得我自己演的特别假，然后我就投入不进去，我就完全就是。OK， 老师。可以。可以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同一个兜里又掏出了水，又掏出了手机。这样。OK。第一个上非常好，首先给你的勇气鼓掌啊！但是我觉得你确实比以前表演进步很多，因为大家每一场这个表演课我都看了，你前面有好几次根本完成不了。因为好几次我这个信念感就是特别，就是不是很强嘛。所以在信念感上是进步的。无实物表演就是会让我很容易出戏，就是每次都是我会自己主动喊咔，但是这个事是不对的嘛，就我再怎么着也要演完。这是演员的基本功啊，你要天天练，从小事做起。你是第一个上的，勇气可以先打90分，比上次进步，至少你很专注。然后我其实注意了一个细节啊，在你上台之前，你已经把鞋带给松掉了，我就知道可能你会在里面有设计。但是呢，我说实话，就是刚才你整个的表演，我仍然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细节缺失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你从口袋里面掏出了2样什么东西？你说一下。一个是手机，一个是水瓶，小水瓶。这是一个很关键的细节，但是这个细节呢，我体会不到你在掏手机同时掏这个水瓶的时候，那个体积感。你明白那个意思吗？体积感 ，OK。你刚才掏出来的时候很顺利，也就是说你是设定过的顺利。对，可能就是太快了，没有慢慢的去。演员的思考力，你在表演之前，你的铺排要把这些东西都要铺排好。还有一个大环境我没看出来是在哪。对。我不知道你们自己说一说啊。沙漠。我想象中的沙漠应该是非常晒的。我觉得最起码可能会要先有衣服，先把头给挡一下子。而我其实也有，因为我看上面就是我会很刺眼。但是你在海边看阳光也有可能很刺眼，你在山里看阳光也有可能很刺眼。老师说，我可以说一下我设计的吗？好。
因为我不是喘气嘛，我口很干嘛。因为我如果在海边的话，它应该不会是这种，就是面嘴巴是很干巴，然后那种感觉。还有2个设计就是我这样子摸沙子。是这样的，海边也有沙滩。还有一个就是你最后呼救的那个时候，你的眼光其实还是蛮平视的。这儿，我感觉是海边来了一艘船，类似的这种感觉。还有一个德子，就是你设定的上来表演之前，他在沙漠里已经待了多久了？这个很重要，这是你整体状态的一个呈现。体能啊，状态啊，马上就崩溃了。那已经很棒了，来，谢老师，谢老师。下一个。你们俩都举手了，你们俩自己决定。设计不行啊，不。OK。我准备好了，预备，开始。草原最美的花，火红的伞儿。好像没有关门啊。没关好。喂，老妈。哎，我到家了，那个我校服破了，你那个针线放哪？哦，好。太想证实他做的东西了，就说老妈针线放。没有戏，没有状况，而且他刚才刚用那只手把那个线轴放下来，针马上就在手上，一看就没缝过。他现在是在缝吗？在缝，是他衣服都没脱下来。可以结束了啊！直接喊卡吧。卡。他还是注意力还是很集中的。OK， 谢谢。但是在这里呢，我要提出一个东西啊，咱们要合理铺排自己的小品。你想表达什么事情？很多细节啊，林实验就是忽略了。一上来第一下开门，你们家门没关。你家门没关。你给门打开了，然后进来以后你竟然不关门，
发现衣服破了，你直接展开行动就好了。又开始玩相声艺术，妈，我衣服破了，对不对？告诉大家，你用你的表演给表现出来。但我有个疑惑啊，就是你衣服破了马上要缝，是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我的校服，只有一套。如果说外套破的话，第二天就没法上学了。但是你现在已经回到家了，你明天才用吧？对。如果你现在是出门要去上学，校服破了，对，可能还觉得很着急，感觉很容易在短时间里要赶紧解决这个问题。对，就会很让观众有紧张感。对，就是在设计上面，再想一想。确实。OK， 好，可以，下一个。好，谢谢老师。下一个还有谁？啊，到我了。OK， 我准备好了。好，那就随时开始。才能够使。哎呦！哎呀！没时间，这个细节还可以，挺好，还可以，这细节还可以。OK， 你们先说吧。就我觉得你就踩到我看上去像是就是排泄物，耶。然后因为你是在家门口嘛，你是推门进来是吧？对，在家门口的过道里面，就是在家门口踩到排泄物，一般会蹭掉。然后我也绝对不允许这个东西会进我的房门。蹭了，我蹭了，然后发现蹭不掉。对，那我会跑出去。我会把鞋直接撇外边。我没那么多鞋。然后就是你去洗的时候，然后进去的时候你要把裤脚撩起来啊，因为你是那个浴室。哦，对，这有些细节确实，老李说的对，对对对。小安有什么要说的？其他人，我觉得很专注，对，然后一直沉浸在自己表演里。小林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就是他踩到这个东西，我觉得还是蛮生动的，就是包括闻到那个味道，然后去清洁，其实会让我想起我之前有过相同的经历这样的。但是蹭的那个，我刚刚可能忽略了，我没有看到。对，其他都很好。就是你选的这个场景其实很聪明，但是我觉得你的表演有点太用力了。对。我觉得有一些表情就是有点夸张，我感觉。但是整体我觉得细节是加分的，包括刚才那个嘴巴去咬那个袖子，包括那个上面的淋浴头淋到你的头。我觉得这些细节，反正我整体的感觉还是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我觉得小佑比我上次见的要进步特别大。对，我记得第一次表演课是倒数第一吧？对，就是第一次还在那个专注力上还不能很专注。这是我坚持的第3天。那都是我哥们儿，是有人陷害我。我
根本没喝酒，我也没开车。这一次很专注，同时能够调动整个的感官系统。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展示了你在表演上的一个进步。我觉得。哎，好，谢谢谢谢。下一个，准备好了。哦，全是快递。嗯。啊。然后这个动作一直在重复，就是没有递进。哎，这怎么？哎，这怎么坏了？嗯？看看解决方案，行动。哎，找太对了。OK， 李延平啊，哎，你看我给了你2次刺激啊，我们要看点反转，有点刺激的东西哦，就是你的有点变化。我们知道你在演什么，其实你刚才这么长的表演，其实可以减少2/3的量，也成立。但我想的是无需我就要把我对物品的感受啊，或者说对快递的那种高度啊展现给大家。那个其实一下子就够了，对吧？就我觉得他的表演能力还是不错的，但就是，有人说太冗长，还是想要的太多。好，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本节目由3亿年轻人都在玩的 Soul APP 独家冠名播出，不开心就上 Soul， 上 Soul 秒开心。下一个吧。我去吧，王子灿。开始了吗？
啥时候开始？可以随时开始。我以为开始了呢。我也以为开始了。没有，刚才是规划场景。我以为他已经开始了。好 ，OK， 开始。喝醉了。对，公式化打法。同学们先评一下。应该是宿醉一晚，看到一个手机上的消息，着急出门，然后洗漱喂狗，喂完狗以后走到门口发现虚惊一场，或者说取消会议或怎么样，然后再回房间睡觉。没错没错。先确认一下，你们知道对方要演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如果现场多你一个旁白就挺好的。都记住这道题啊！他从一开始对这个宿醉状态的一个证实，我觉得是不够的。哎，我什么时候回家的？我怎么回家的？然后你会想，我手机呢？我钥匙呢？对不对？我怎么回家的？谁送我回家的？是不是？会马上提起节奏，会赶快去复盘。当你复盘的时候，这时候身体的状态、头脑的状态又出来了。哎呀，晕得不行，喝水。但是我宿醉就是第一件事起来就是必须要找水。我觉得这是你的个人经验啊，不代表是一个获取大众认知的一种通道。就是我觉得表演，首先你是要让大多数人看懂。你是在塑造，你并不是在还原你自己是怎么宿醉的，或者宿醉后的状态是什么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。还有就是在这边啊，这洗漱的一串的行为动作，就是还是没有做到细节的把控啊，对不对？对这个你这些物品，牙膏、牙刷、洗脸巾我都看到了，但是它的细节的把控就是他这些一系列动作的目的是什么？你是时间来不及了，还是说你怎么着的？就是我觉得，如果你时间来不及了，你刚才做的有点太完备了。对，不像很赶时间。对对对，要有设计，但是不能演设计。下一个还有谁？我来。OK， 开始。知道了吗？别催了，不会迟到的。挂了。
哎呦，门被锁了。Hey Siri。Hey Siri， 拨打电话给妈妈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这是个什么结构的房子？我不知道，我看不出来。姐，姐，姐。OK。讲了很多啊，啊，咱们不是说有机嘛？你不是一直在强调有机有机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是个什么场景？对，厕所，厕所啊，厕所这么大？没有，厕所是一长条，然后我刚进门了。你怎么还能往下喊呢？然后你还看到了姐，刚才它是一个长条，然后就打开窗户，就楼下肯定会就看到路过人嘛。那你刚才是一回家就上厕所吗？不是，我不是回家，我是刚起来。你看，对你这个人物的状态的设定，我们都以为你是回家。我是看出来他起床，对，我是看出来他起床，然后应该是妈妈打电话催你要迟到了，是不是？因为我抠眼屎，然后对他抠眼屎，然后进了房间，然后照镜子，然后洗了一下脸，我还闻了一下自己有没有口臭。我刚才唯一没看出来的是你进了厕所，就这个我确实没看出来。明白。还有为什么会被锁在厕所里呢？卡住了，门锁坏了。我觉得还是想的太复杂了。明白。我觉得他们有几个同学都有一个共同的问题，就是规定情境的问题，就是一开始进入规定情境的，我们找不到这个情境在哪里。对规定情境的证实，对，不够充分，对细节的把控。但是我觉得那个躺在地下喊 Siri 那个蛮好，那段设计细节还可以。演的蛮气人的，就这个状态，我觉得蛮像这个年纪的小孩的，就是你感觉已经迟到了，但是也无所谓，还在那找手机。OK， 下一个还有谁？下一个还有谁？我可以。放松，加油，放松。信念感很强，我觉得他突破了自己。安仔比较让我眼前一亮。开始。你说我们重来一遍。没事，再来一遍。再来一遍吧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没事，没事。注意力要集中啊！放松，安仔，放松。
特别害怕他不。好，加油！毛毯盖上去，冷。倒热水，你水洗还是在哪？在家里。它很冷，喝热水。下雨着凉了，回家喝热水。还有其他同学？刚才小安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细节，哪里呢？他把窗户打开以后啊，他手那个细节撑着窗台那个细节，让我充分的相信了他在窗台往外看啊，这个细节的把控我是看到了，我觉得蛮好的。但是呢，我说实话，就是刚才你整个的表演，我仍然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，让我沉浸不进去。总之，我们是看懵了。1小时。要勇于去表达自己啊，勇于去表现啊。异域小王子。太紧张了，太紧张。课间休息几分钟，我们可以上厕所。可以。踩了。对，可以休息3分钟吧。你为什么不踩口香糖？为什么不踩口香糖？因为我没踩过口香糖。你踩一个。对。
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又回到之前那个状态。是吧？我又在底下观察你，给你打视频。虽然我不是全程，比下去了。啊，我不知道怎么比了，最后。挺好的呀。你要克服这个困难啊，对不对？你前面其实很好，我看你站在那里。没有。不是，我看你站在那里以后，你调整好自己的情绪状态，你很快上来了，这就是你的改变啊，挺好的呀。你看你，完全没有信心了。你要自信啊，不能每次都要这样。不是我自信有什么用呢？事实就摆在这里，我确实就会不知道怎么处理一些东西。没事，放动，没事。你着急来着？没事，你先过去，放动。这个跳舞的你先让它凸出来就好。他对自己要求太高。你审题了吗？我们不知道演的是什么，就是你在干嘛？我没有说质疑裁判什么的，我只想再去确认一下这个事情。我求你了，哥，我求你了。等一下，多多，我都哦，不要让自己的情绪影响到自己的表演。胜负决策权交到你们自己的手里。不投，一票不投，谁都不投，不投。先点评吧，你先点评吧。你点评，我再考虑一下。我们那边4个投小鹿，你们这边谁投？对。OK。每周二中午12点 ，SVIP 2期连更 ，VIP 抢先看6天。周2、周3 SVIP 专享2档衍生节目连更，看少年们挑战不同的游戏，给彼此写同学录。每周都有更多精彩花絮。将进行你报我话他猜的游戏。要这个那什么来着？说唱 rap， 谁无音不全呢？啊！多多本人，小丑。我名字中间那个字。来，猜不对就一直打。3、1开始。吴航。还没打呢。欢迎来到今天的少年同学录。你这个好像80岁的人，哪里像？小锤80，大锤100。个性组成头部，善良组成身体。好，快点，我现在锤。你说夹心饼干为什么？因为一开始的你就像一个干脆的饼干，我觉得没有什么意思。但是我越来越觉得你的夹心是非常的甜，非常的美味，非常的黏，非常的有意思。你是一个特别温暖大哥哥。我看装高冷啊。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接下来呢是双人表演考核。不知道怎么演，主要是。不行，这样不行。时间到了，多多，我都哦。啊，你审题了吗？就是你在干嘛？好，停。你们演的是什么？荒唐可笑的。求你了，哥，跪下！你，我不在乎这是不是综艺。